京剧《春秋配》天津市青年京剧团演出。剧情简介：江少外出经商，季氏、贾氏虐待前妻之女秋莲。寒冬时节，贾氏逼迫秋莲带病去郊外捡柴，路遇公子李春发。春发同情秋莲遭遇，赠以银两。秋莲见春发是正人君子，心生爱慕。赵秀君饰演江秋莲，姬鹏饰演李春发，刘树君饰演贾氏，孙丽英饰演乳娘，司鼓崔红，操琴朱建忠。闲来时装模作样，入老时拿刀动杖，女儿到我是晚娘，我常与老头子算账。老身贾氏，不幸前夫病丧，后嫁江少为妻。这个老头子倒也十分的老成，我说什么是什么。只是前房留下了一女，名叫秋莲。呵，这个丫头片子呀，简直是我眼中钉肉中刺的一般，总想抓个茬儿我打他一顿，也没个合适的机会。哎，今儿个我们老头子出外贸易去了，我不免把他叫出来，就说家里的柴火烧完了，郊外呢有许多的炉柴没人去捡，我让他去，他要是去了还则罢了，哎，他要是不去呀，抓这个茬儿我先打他一顿，出出我这口气。嗯，就是这主意。我说丫头，秋莲，秋莲，你给我走出来呗。来
又满足了又。参见老安人。那边给我拖着去，可气死我了。啊，母亲已拿过山去。我跟你，我跟你，我简直的跟你吗？我跟谁了又？你女儿为何这样生气呀？你瞧，这两天啊，鸡你也不张罗着喂，磨也不张罗着推，难道说家里这些活儿，哎，都占着妈妈我一个人是怎么着？啊，母亲只因女儿染病在身，连累母亲多受病苦，女儿时时地问心无挂。啊，安人，我家大姐时时地病了啊。怎么着？她病了？他病了怎么能走出来呢？啊，那边待着吧你。你不是病了吗？我呀也不让你干累活。你瞧家里的柴火呀烧完了，郊外呀有许多的奴柴没人去捡，你呀出去给我捡点柴火回来。女儿无力前去。怎么着还敢跟我顶嘴呀你？女儿不敢。你不是不去吗？好办，过来，我跟你有话说。啊，过来，母亲，过来呀、啊！有话话讲。过来，我跟你有话说。那边待着去。过来呀、啊，过来。有话讲。哎，过来，过来，你顶嘴吧。Come on.
唬我啊？好啊，我要是不打你，非剁了你下死不可。你说你去不去？去不去吧你？不去，我非打死你不可。我去，就是。啊，这不绝了吗？早说去，不就不挨打了吗？滚起来吧！真是个贱骨头啊！安人，老奴愿陪大姐一同前去。你不去，我得让你去死啊！给我死到一块儿去！来来来，拿着。绳子斧子拿着拿着那哎呦呵接住了呀。其实啊也不用多剪，够烧个三年二年的就成。勤劳安人昨天上香哟，您瞧啊，经过了这跟你生气了，忘了昨天上香了。哎呦，正是口念天生佛，早晚一炉香，爸爸爸，阿弥陀佛。我把你这老老什么老什么老什么呀，老安人。谁不称呼我一声安人呢？啊，用你这臭风尘，哎，你可真是的。铁齿恨毒妇，碧泪相亲娘。啊，大姐，不必至此，少时到了荒郊，自有老奴替你剪柴就是。一老二娘娘。
看这位大姐满面鬓涌，声音落泪，不知为了何事。那旁有一老妈妈在那里看柴，待我下马问来。管理，君子敢是失迷路途我，并非失迷路途。请问妈妈，这位大姐是你什么人？我看她满面鬓涌，声音落泪，不知为了何事啊？哦，她是我家大姐，我是她的侄娘。侄仆二人在此剪柴，何劳君子动问？请早登城去吧。什么？这就走？你早就该走。我走了。Thank you.
走，我定要问过明伯在。哎呀呀，我就在问老妈妈，是定他无趣呀。哎呀，这趟闲游大街，我又何必问他哟？这位大姐，小生有礼。
原来是在病中被继母拷打，逼迫剪裁。我看大姐一身单薄，天气这样寒冷，倘若再受风寒，岂不要家中病去了吗？哎呀呀呀呀！有了啊，妈妈，我这里有银子一锭，拿到大街之上买担柴薪，何必在这旷野荒郊受此风霜之苦？银子放下，随我去也。战争是过直臣的君子，银子放下，拉马走去，真是难得呀，难得！啊，日娘，请那君子留步，莫换幽默，问他你。他屈原了。不顾受人以粮，不问人家性命，我爹爹回来做好拿报啊。是啊，待我还他转来。喂，君子转来。我去远了、我看见你了。我回来了。妈妈，唤我回来何事啊？我家大姐有话对你言讲，请稍啊。妈妈，大姐有话快些讲来，生我还要耽误你。哎呀呀，他倒端起来了啊。大姐，君子回来了，你有祸话讲。
待我拉马走
知与月不下，岂能好似月中花，今朝哭洒同情泪，爱莫能知且回家。妈妈天色不早，我们回去了吧。回去